驶在路上，突然间对向冲过来另外一台机车，接着又骑回原本的车道。惊险一瞬间，民众吓傻，差那么一点就撞上了。好像是前途无装，准备要去投胎了。那个冒出轨这样子，撞下的话。地点就在台南市永康区新中街上。23号这一天，民众差点被撞，向警方检举对方的5项违规，包含危险驾车、逆向行驶、跨越双黄线未打方向灯，以及载运货物不稳妥。但最后只有一项逆向行驶成立开罚。依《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》，处以600元以上1800元以下的罚款，就蛮不爽的。可是也不能怎么样，也只能面对事实，默默吞了这样子。对，没有罚金的话，这种事情就会常发生了，一定要罚钱，因为没有罚钱，人家不会怕。台南永康分局说明另外4项不法的原因。首先，危险驾驶是指车子不保持一定方向平稳前行，故意不时突然转动或是歪曲行驶，影片中没有这类行为，因此不开罚。而载运货物不稳妥也不罚，因为这一部机车有将行李箱放置在车斗，没有掉落也没有不稳妥的状况。另外，审视违规影像之后，这一部机车行驶到对向车道，并没有跨越双黄线。最后，因为检举人前镜头模糊不清，后镜头影像该机车行驶到路口没有分道线处，所以没有未打方向灯的违规事实。而且有逆向行驶啊，成立这个违规太阳。警方的认定跟检举人有落差，对比后以逆向事实，最高将开罚1800元。华视新闻蔡孟君、刘焕生、许达人台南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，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